叫你秘书来接你，别指望我给你撑伞啊。 你看看，我带伞。以后下雨天都让我来给你清扫。我。你为什么开始变得不说人话了？还不是因为你。你之前也不说人话。什么时候？算了，你还是别跟我说话了。不行。 你明天有没有空？没空。你这明显是骗人。你觉得我犯得着为了你撒谎？啊？你差不多得了。啊。你们总裁不都应该是日理万机的吗？ 你这样疏于拉动国民经济，搞得好像是我在祸国殃民一样，我心里过意不去。那你对我凶巴巴的，你就过意的去啊？你到站了，该下车了。不要。我是认真的，你该下车了。我不要。我到你家那家下。 老板，您怎么淋成这样了、啊？又是苏念七没带伞，我真新鲜了、啊。你说他这人是命里缺伞还是怎么着？啊 喂，三小姐，是这样的，苏先生着凉发烧了，他说您知道他是什么药最有效。我？我什么时候给他买过药啊？哎，不对啊。 不就是一个退烧药就可以了吗？他之前没有感冒，是怎么着？苏先生说，过去三年他都不敢生。 他生病了，没您照顾。小秦，你休息吧，这个感冒呢是可以自愈的，而且他就算要吃，吃的也不应该是感冒药。我先挂了，啊，晚安。 看来他不是命里缺伞，是命里非得有你。能怨谁？只能怪你自己，都是你之前给惯的。天气你查了吗？昨天雨下的那么大，应该是雨季来了。别到时候我们去中山的时候也赶上。 不会，我查过了，是多云。哦，对了，那个小吴他……嗯、啊，喂，你又怎么了？